大家好，这是我们自主学习成果展。我们组员有我、洪一成、吴家宏跟吴耀鼎，而我们做的题目是常见市售茶类饮品对油脂分解效率之优劣。我们目录总共有5点，第一个是申请动机，接下来目标、成果、困难跟心得。我们申请动机就是我们有更多自由的时间，可以处理小论文这种事情，因为毕竟小论文有点麻烦。例如查询前整理文献、做实验或者处理实验数据等等。再来是我们预期达成的目标，总共有2点。而第一点，我们是打算完全的完成我们的小论文，包含我们的书面资料。那第二点是准备我们期末的口头报告。那底下的2张照片是当时在期末报告的时候所制作的简报，而右边则是我们小论文的书面资料。再来是我们的成果。那一开始其实在计划之中，我们只是想说就妥妥的完成我们的小论文就好。那再来就是把期末报告做个圆满的结束就 OK。那让我们想不到的事情是说，书面资料竟然获得了不错的评价，而且我们还在入选了校内竞赛，甚至我们还获得了校外投稿的资格。接下来是困难的部分，首先就是计划赶不上变化。那么至于有哪些变化，就让我们看一下下列第一点，就是实验1的失败，因为我们设立了2个实验，但是我们在做第一个实验的时候就已经失败了，所以就变成说我们需要花更多的时间在重新想新的实验。然后接下来就是与指导老师时间上有所冲突，因为自主学习的时间呢是规划在礼拜3的第4节，那我们的指导老师刚好那节有课，所以变成说我们有一些实验是没有办法在自主学习的时间做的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心得的部分，首先第一个就是1项化学真的用得到，因为我们的实验是采取萃取的方式，然后呢我们很幸运的就是在1项的时候就是有接触到化学这个课程，然后化学老师他也有教我们怎么样做萃取的部分。然后接下来就是团队合作很重要。小论文呢，它会限制到1到3人一组，它其实是有原因的。如果你资质很好、能力很好的话，1个人一组当然也没有问题。但是如果你像我们3个都是普通人，那我觉得3个人一组，是比较保险的，因为可以很好的分工合作，然后完整度也比较高。然后第3个就是时间规划技能。自主学习它本来就是学校提供一定的时间，然后让学生自行运用。然后我相信我们经过这次自主学习之后，未来再遇到类似的活动的话，我们也可以做得更好。然后最后一点就是不管怎样做就对了，与其畏手畏脚的怕自己做不好，不如尽自己所能，放心大胆的去做，说不定结果会比你想的更加美好。所以如果你也对自主学习有兴趣的话，设立好目标，规划好内容，勇敢的尝试吧。最后，希望透过这次自主学习的成果展，大家都能够有所收获。我们的报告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。